今天去镇上送鸡蛋，买了块猪油，回来炼猪油吃。那有皮子啥？妈，我买了块猪油，炼出来猪油炒菜香得很。是的，猪油炒菜就香，猪油蘸上娃子再香。你可知道我想吃啥娃子了？你想吃？你放心吧，要炼完了我给你蘸汤。好。切了满满两盆，咱先给它过水焯一下。这也太多了吧，妈，大火，搁葱姜去腥。先焯一遍水，切别这血沫子，这就是猪油不腥的关键了。先加一瓢水，这样熬出来猪油白，然后再倒入猪油，盖盖，烧大火。停到锅里噼里啪啦响，就证明水熬干了，马上就该出油了。开始出油了，你看这油多亮。这得转小火慢慢熬了。美秋，闻着香味来了，等油炸熬好给你吃啊。你看熬了这一大盆，等不及了吧，来给你一块。少嘴吧，等一会儿再吃。吃，阿妈等一下做猪油烧饼，等一会儿你过来再吃。这猪油熬好了，再来冷凉一会儿，等一下看阿妈的手艺了。冷凉，这面没多少了呀，就在这面了，不够吃的。哟，这点肯定不够咱吃的。我都正想回来忘了买了，我现在去买去。哦，你去买去吧。啥不够了？阿婶来了。咋没来了？也不够了，我准备上镇上再买一点。哎呦，你上镇上买得啥时间才能回来？俺家里有，我回去给你挖去。就过大方嘞，就扛一袋回来。我给你扛一百袋。你很拖动啊。我哪能那么弄嘞？去吧，我先调油手。倒点盐，倒点蒜香，刮点猪油。婶婶，给我切条葱。好嘛，切小的。好嘞。这你扛啥呀你？扛的面，给您家扛出油烧饼来，他面不够了，回家给他扛着。啊，好好好。油烧饼。哎，婶儿，来来来来，你呀，这多重啊，来我给你扛。那都不好意思呀。婶婶，有啥不好意思嘞？这猪肉烧饼好吃得很啊！是的，香。那行，婶，那我就先过去了啊。好、啊。哎，这是我的面呀。啥好事都叫你乱，傻大哥，你等等我。傻大哥。哎呦，老娘，老娘，我把面送过来了。阿梅啊，爷娘扛的吧？哎呦，你够不够？不够，俺娘还有嘞。够了，够了，啊、够了。那行，那我走吧。走啊，跟他烧饼嘛，走了，妈，跟他烧饼去。那咱这吃烧饼就行。阿梅，你个鬼子，那是我的面，你拿着我的面打光棍嘞。一群吃烧饼了，你赶紧帮我扛面，你咋能弄呢你？好了好了，别讲了，我真的是你的面，咱都搁这吃呢了。对对对，这里都搁这吃。俺吃的面，哎呀，俺也是别生气了。你个傻大哥，做人小气呢。啊，坐着吧，喝面。做人小气啊，吃烧饼吧。好，喝面。好，好好好。青丝已白发，徒留下那段牵挂。今生或缘牵。嗯，这我扔掉的香，就是肯吃。马上就好了，一会儿你们先吃。啊，这我先吃，听听。好。别谁先吃啊？是谁最久藏吗？我丝毫忘不了。来，烧娃子好了。你坐那边去，别给我坐一块，我就听您给我坐一块。那也太了。给您，我那咸菜呢？
哦，我就给你倒去。小把子配咸菜，一个羊腿都不换。嗯，很少。给你筷子。啊，我俩要做的挺多啊。我俩加点咸菜。嗯嗯。给，这咸菜。这鱼更重要。嗯。我是正好啊，咱俩。我明天我还给你做。嗯。真香，装的干蒙干蒙的。可是我，俺家也可能是个错评，我每次都给俺哥抢着吃，他每次都抢不过我。其实他是让着我的。一辈子一辈人的回忆，不用咋讲，至少有个也好的。是的，是的。大家吃了没？我吃一个。啊，这坐着嘞。我吃完，我吃。啊，他过来还有汤嘞，一会就尝。好。